江氏已被擒下，按陛下吩咐，预先制止他服毒自尽。这个毒妇，关起来。是。陈锦，他用什么来威胁你？下人给东宫通报消息。你可曾做过？ 把灯调明。见到陛下还不下跪？不必了。朕问你，你母亲姓什么？陛下。 徐探花的父亲可能没有朕这么操心吧。天下父母心，都是一样的。徐翰林犯了过错，你的父亲也责罚过你吗？臣父在臣出生之前就故世了，臣没有那样的父亲。原来如此。 将士谋逆犯上，王慎私通御前，都不要声张，处置了吧。姐姐，吴大王，吴大王，吴大王怎么会在这里？这不是你该来的地方，快走，走！是陛下命我来的，叫我来看看姐姐。
什么都没有说。姐姐，姐姐，已然山穷水尽，姐姐又何苦要承受这些？小人想最后一步，为了武大王，小人什么都肯做。那请姐姐最后再为我做一件事。李大人，您可来了。殿下，臣奉旨前来督促，还请殿下依旨行事。我伤在金族，不方便去见陛下，烦请殿帅回复。东宫只有我一人能饮酒。令，王蒙是我的贴身常侍，今后我到哪里，他就必须跟到哪里，须臾不分，寸步不离。若殿帅要强行带走王翁，我就立刻饮了这杯酒。殿下，文君。你再去一趟，告诉东宫门禁从即日取消，让太子带着王申过来，朕要见。是，小人这就去传太子。承殿下，不是传旨去请，请。是是，小人这就去请太子殿下。只要是岑锦在，也不会出这种错处。臣恭请陛下圣安。臣禁足数日，很是惦记爹爹。臣请问圣公安何否？朕还没被你们气死呢。因为要到东宫给你传递消息，自觉对不起朕，便自裁了。
既然有人通报消息，许昌平的事想必也知晓了吧？臣知晓，因为此事已无人不知，无人不晓。 一条玉带，一道奏章，你把全天下都卷了进来，萧萧众口，如何压服？你到底打的什么主意？统统告诉朕吧。臣以为，既然朝野皆闻，或应彻查，臣赠代一事。 彻查许氏之母宋氏，彻查许氏一族，彻查顾玉山满门旧家人，彻查当时宫内所有旧工人，实在无果，也可传召武德侯回京。你还嫌这个事情闹得不够大、不够乱、不够下作吗？尚不足以让我们萧家遗臭万年吗？臣不敢，臣纵粉身碎骨，意愿清算此中委屈，臣更是不敢使先帝。 陛下，臣母名声染瑕，所以臣望陛下成全。不必了，朕昨夜又看了他一回，眉眼轮廓，朕一眼便认出。那么。 依陛下之意，他是吗？他不是。许主簿为殿下以身涉险，是因为他认定，做他的身世大白于天下，加上他与殿下过从之命，必让陛下觉得忌惮，忌惮会有人为26年前。 那一桩夺嫡阴谋翻案，忌惮朝臣与宗室之中关于皇家血脉回归的呼声，所以许主簿非但不会死，反而会让陛下坐立难安，瞻前顾后，最后把所有的痛恨都转移到告发此案、挑起事端的赵王身上。所以，殿下今日上朝，必要先发制人。那陛下打算如何处置许昌平？朕叫你来。 是让你讲出你的打算，朕听着呢。朕以为，他既然和此事再无涉，便不宜关押刑讯，以早澄清、早开示，放籍归乡，免更招误议。你倒是替他想得周全。 看来那条玉带是白赠了。从目前的局势来看，臣不得不周全考虑。万一此人死在狱中，万一是有人想要让他死在狱中，到那个时候，陛下和臣又如何向天下解释清楚？所以，他非但不能死在狱中，更不能死在路上。为求万无一失，臣想派东宫卫直接护送其回乡，让天下人都知道他。 仍然姓许，他将与庶民的身份得享天年，这样朝野摇灼，不破自破，天家威严，不复自负，纵十笔之书，亦无遗臭之患。<咳>是啊，你的嫌疑也就不便自清了。陛下圣明。 你的可能是年岁大了，整夜整夜的睡不着觉。一闭上眼睛，就会看到你母亲、妹妹，还有那些不在的人。你又会梦到谁呢？
所不远，然因赵王身为皇子，即在义亲之列，又在义贵之列，故简等使夺一切封爵，即下控贺位，命杖八十，流放岭南。秋风起兮，白云飞，草木黄落兮，雁南归。殿下，你不来最后跟我说说话吗？殿帅，我跟武帝说几句话，不坏规矩吧？我们的先人将家安置于此，多好。三哥这么说，不怕我舍不得走吗？岭南物老炎热，瘴疠蛮荒，你既不舍离开这里，也便不用去那里了。我哪儿也不去了。八十丈，可生可死。陛下让我来监刑，就是把你的生死交到了我的手上。所以，这是对你的惩罚，也是对我的。他不想担这个杀子的罪名，又可以在他的手上再多长我一重的把柄。父亲为君一向重树轻道，你我皆无法逃脱。这条玉带，三哥这步棋走得险呢。说来你可能不信，这并非是我的意思。我也从未赠带于人，也从来没有想过要设陷阱于你。我信。帮你做这些事的人，除了许昌平，还有他吧。兰有秀兮，菊有芳，怀佳人兮，不能忘。他还好吗？今天应该就能够见到阿进了。阿良答应带他入宫。最大的错就是不该仗着有恩于他，把他送回到你那儿。你的错是没有大婚离京，你肯走就不会有今天。三哥记得吗？老师教过我们落英坠鲧的典故，同一棵树上的花随风而落，
遥的青云之上，有的却流落沟渠。三哥，你是落在阴邪上的，而我不甘心。你便真的以为我落在阴邪之上了？三哥真是好笑，落在阴邪而全然不自知。三年前你为何不肯放手让顾思林去作为啊？你非要留给别人觊觎的机会，你非要留给别人觊觎的希望，这是你的错，不是我和大哥的错。我的道你们不懂。你的道我当然懂，这才是我为什么会做出这些。我之前有大哥，我之后有二哥，有六郎，有任何人。你看呢，我的道迎妾塞路，前仆后继，而你这一路走来是何其孤单。说到同道，我还有最后一句话要问你，李明安和你是同道吗？你觉得你还有必要知道吗？蓝爱同粉，你固然扶除了我，可你在陛下面前，你在天下人面前，你还有退路吗？你清楚的知道你杀了我堪比自杀，可我就是不明白，你明知受天以柄，为何甘愿入狗？为何甘愿做逐兔走狗？你说你懂我，你应该知道我担心的不是你。国事至此，战事至此，你的野心，你的手段，加之你和边将的关系，着实让我寝食难安。你我的对弈一旦失利，我不知道你跟他又会谋划出什么样的事情来。想到这里我就不寒而栗。可是陛下也是这样担心你的吧？近来陛下病情日重，夜不能寐，你们还真是同病相怜。所以就算我不当这个储君，我也绝对不会让边关出事。这次战事糜费巨大，倘若失利，国家元气将会因此损伤几十年甚至几百年。可惜，太可惜了。可是你如此看重这江山，你却永远拿不到。我得不到也不会让你得到，我绝对不会让一个弑母罪人来得到这个天下。你不懂，是解脱，是解脱。一个母亲亲眼地看着她的儿子一个一个被你驱逐，自己却囚禁在这深宫当中，那对他来说才是噩梦，那才是噩梦，那才是让他痛不欲生，他真是生不如死。既然说到这儿了，我不妨再告诉你几个秘辛。你的前太子妃谢我，他们怎么了？那些死士应该快到常州城了吧？什么死士？那些曾经效忠于我，现在会效忠陛下，你也不想想，李明安是陛下的心腹重臣，若没有懿旨，
我怎么能跟他结交啊？这。天子敕曰：詹事府主簿许昌平本应严惩，以国丧大赦，勒令剥夺功名，卸职返乡，终身不得出仕。詹事府及两春方上下一干所有官员辅佐太子不力，以失职罪，无论本职兼职，一概革除，敕令返乡，钦此。为保都中稳定，未雨绸缪，则令兵部与吏部商议章程，即刻整治十二精卫，不得有缓。钦此。臣领旨。